欢迎来到我们的影视简报节目，我是你们的主持人包信子。今天的新闻真是精彩纷呈。首先，我们要介绍的是 Apple TV Plus 重制的经典电影《时光大道》。这次的新版本由塔伊加·维迪提执导，讲述了一群穿越时空的小偷们的搞笑冒险。Lisa Kudrow、Kal-El Tuck 的表演更是让人捧腹大笑。这部剧集已经在 Apple TV Plus 上线，绝对不容错过。接下来，我们来看看来自中国的一则令人啼笑皆非的医疗新闻。一位54岁的男子因为持续咳嗽了2年，最终发现罪魁祸首竟然是一片在火锅中吞下的辣椒。经过医生的检查和手术，这颗困扰他许久的辣椒终于被取出，真是让人松了一口气。最后，让我们转向娱乐新闻。备受期待的《死侍与金刚狼》在加拿大多伦多举行了盛大的首映礼。瑞安·雷诺兹和休·杰克曼亲自出席，与影迷们亲密互动，现场笑声不断。这部电影预计将打破票房纪录，成为今年夏天的票房黑马。请大家继续收看详细内容。Telegraph Apple TV Plus 重制了1981年的经典电影《时间劫匪》，为10集电视连续剧。虽然是否有必要重拍这个备受喜爱的电影仍然是个问题，但在这个任何有头有尾的故事都可能成为热门 IP 的时代，这似乎是不可避免的。好消息是 Taika Waititi、Jermaine Clement 和 Ian Morris 的改编非常出色。原版的设定本身就很适合大制作的剧集，一群无用的盗贼和流浪者穿越时空，试图偷东西。由 Lisa Kudrow 饰演的 Penelope 领导的这群人带来了类似《老友记》中 Phoebe 的那种幽默和风格。当他们通过一个类似纳尼亚的衣柜时间异常现象与11岁的 Kevin 相遇时，搞笑的冒险就开始了。时间劫匪在家庭观赏方面表现出色， Waititi 和 Clement 的幽默风格与 Terry Gilliam 原版电影的混乱幽默结合得非常好。制作设计方面也花了大钱，让时空穿越的旅程看起来既可信又宏大。Kudrow 和 Tuck 的精彩表演也为这部剧增色不少。总体来说，《时间劫匪》就像糟糕历史遇上比尔和泰德历险记，虽然没有什么新意，但这部剧仍旧是一次充满爱意的致敬。Japan Times 美国特勤局局长金伯利·切特尔因在一次竞选集会上发生的枪击事件中负有责任而辞职。前总统特朗普在7月13号的枪击事件中受伤，1人死亡，这使得该事件成为自1981年罗纳德·里根遇刺以来最接近刺杀总统或总统候选人的事件。事件发生后，特勤局陷入了政治风暴，共和党和民主党议员纷纷要求切特尔辞职。总统拜登在声明中表示，作为一名领导者，切特尔展示了荣誉、勇气和极大的诚信，完全承担了这个公共服务中最具挑战性的任务之一。独立审查仍在继续，拜登期待审查其结论。The Sydney Morning Herald 我在7月份已经在流媒体服务上花费了超过$510，这个数字让人心痛，尤其是想到有些免费的流媒体服务。我和同事们过去4个月一直在测试这些免费平台，这次轮到我只看 YouTube 1周。YouTube 既有传统流媒体的元素，又有社交媒体的特点。它的内容种类繁多，从超短视频到长片内容应有尽有，都是日常创作者上传的。虽然 YouTube 上也有电影和电视剧，但免费内容非常有限，除非你付费购买 YouTube Premium。第一晚充满了怀旧和探索，我观看了各种各样的视频，从厨师烘焙到极限露营，内容丰富多样。然而，看了1周 YouTube 后，我发现它像吃甜甜圈一样，开始很美好，但很快就会感到厌倦。YouTube 的视频一般较短，导致我不断寻找新的内容，缺乏连贯的故事情节和虚构角色，让我有些失望。广告也是个问题，经常打断观看体验。总的来说，作为唯一的影视来源不推荐，但作为传统流媒体的补充非常不错。南华早报报道，一位来自中国浙江省的54岁男子徐先生因持续咳嗽2年，
担心自己得了肺癌，最终发现罪魁祸首竟是一颗在火锅中被吞下的辣椒。徐先生一直服用非处方药物，但咳嗽没有改善。6月底，他到浙江医院胸外科寻求专业帮助，扫描显示他肺部有1厘米的肿块，怀疑是肺炎或恶性肿瘤。7月3日进行手术时，医生意外发现这是一颗辣椒尖。徐先生回忆起2年前吃火锅时曾被辣椒呛到，可能当时辣椒进入了肺部。这一发现让他如释重负。社交媒体上的人们对此事感到震惊和娱乐。雅虎美国报道，保守派政治家、播客和媒体人物马特·沃尔什在即将上映的纪录片《我是否种族主义者》中，以多样性、公平性和包容性 DEI 学员的身份进行了一次社会实验。这部由贾斯汀·福克执导的影片来自每日电线和数字宇航员，预计将于9月13号上映。沃尔什在纪录片中参加反种族主义工作坊，打入私人知识分子晚宴，并与专家和普通美国人进行座谈，试图回答我是否种族主义者这个复杂问题。这是沃尔什和福克的第2部合作纪录片，继2022年探讨性别概念变化的《什么是女人》之后，该纪录片旨在揭露 DEI 文化的毒害。悉尼晨风报报道，娜塔莉·波特曼在苹果电视家的惊悚剧《湖中女士》中饰演一名1960年代不满足的家庭主妇，展现了她的极限演技。这部改编自劳拉·利普曼2019年同名小说的剧集，探索了巴尔的摩犹太和黑人社区的动态变化。波特曼饰演的马蒂·施瓦茨决定放弃家庭主妇生活，追求新闻记者的职业，而摩西·英格拉姆饰演的克莱奥·约翰逊则在黑帮老大的手下工作，两人的命运交织在一起。导演阿尔玛·哈雷尔将心理性别洞察和现实幻想结合，创造出多重谜团和戏剧性高潮，让观众既感到愤怒又抓迷。美联社约翰·梅尔，英国蓝调音乐的开拓者，享年90岁。梅尔的乐队 Blues Breakers 是许多超级明星的摇篮，包括埃里克·克莱普顿、米克·弗利特伍德等。梅尔的 Instagram 页面发布了他的死讯，称他于周一在加州的家中去世。梅尔被誉为英国蓝调的奠基人之一，他帮助发展了英式都市芝加哥风格的节奏与蓝调，这在20世纪60年代末的蓝调复兴中起到了重要作用。尽管他自己并未获得像他的一些乐队成员那样的巨大名望，但他在晚年仍然坚持演出。梅尔曾表示，他演奏音乐不是为了名利，而是出于对音乐的热爱。尽管他从未获得格莱美奖或其他主要音乐奖项，但他的音乐影响力和贡献得到了广泛的认可。雅虎美国爱荷华州审计长罗布·桑德发布报告称，管理教育储蓄账户 ES 计划的合同修正案使成本增加了1倍。纽约公司 Odyssey 于2023年2月被选中管理 ESA 计划，最初合同金额为$682,333.75美元，但修正后增加了每100美元合格教育费用25美分的交易费。桑德称，这将导致州政府在27财年的成本增加到原来的2倍以上。州长金雷诺兹表示，修正合同是为了覆盖计划的运营费用，并指出，即使增加了这些费用 ，Odyssey 的总成本仍低于其他竞标者的估价。然而，参议员赫尔曼·奎尔姆巴赫批评教育部缺乏透明度，认为这显示了对纳税人资金管理的不负责任。电讯报电影《死侍与金刚狼》展示了漫威电影的绝望。这部电影将瑞安·雷诺兹饰演的死侍和休·杰克曼饰演的金刚狼从各自的现实中抽离，放置在一个被称为虚无的地方，这里充满了被放逐的超级英雄。尽管金刚狼在2017年的罗根中已经去世，但死侍从另一个时间线中拉来了一个替代品。这部电影的情节实际上是一场对20年超级英雄电影文化残骸的漫长跋涉，充满了无意义的战斗和对过去电影的自嘲。
尽管电影试图通过自嘲和幽默来掩盖其内在的空洞，但其背后的绝望和无意义却显而易见。CBC 报道，今夏最受期待的大片之一《死侍与金刚狼》今晚在多伦多举行加拿大首映，漫威为此铺设了红黄相间的地毯。瑞安·雷诺兹和休·杰克曼这对老朋友，以及导演肖恩·利维将现身 Scotiabank 剧院与影迷见面，并首次在加拿大大荧幕上展示他们的 R 级幽默。影迷们早已翘首以待，许多人精心打扮成电影角色，欢呼声不断。此次加拿大首映具有特别意义，因为雷诺兹和利维都是加拿大人，而死侍和金刚狼这两个角色也由他们饰演。作为今年唯一一部上映的漫威电影，《死侍与金刚狼》预计将打破票房纪录，首周末票房有望达到 1.6 亿美元，最终票房可能超过10亿美元。多伦多星报报道，成长电影并不新鲜，但《弟弟》这部由导演、编剧兼制片人王肖恩的半自传式处女作，却巧妙地平衡了青春期的尴尬、粗俗幽默和情感复杂性，同时将移民家庭的故事放在核心位置。影片讲述了13岁的克里斯王在中学与高中之间的那个夏天的故事。克里斯的家人称他为弟弟，他们是生活在加州弗里蒙特的台湾裔美国人。影片通过翻盖手机、即时通讯和 MySpace 等元素，迅速带观众回到2008年。影片中，克里斯努力适应环境，经历初恋和友谊的起伏。他的母亲是唯一真正了解他的人。影片节奏紧凑，克里斯在推开亲人和渴望他们的认可之间挣扎，最终通过母亲的独白，明白了自己是他的梦想。多伦多星报电影评论：成长电影《弟弟》通过导演王肖恩的半自传式故事，成功捕捉了2008年的怀旧氛围。影片讲述了13岁的克里斯王在中学与高中之间的那个夏天的故事。他的家人称他为弟弟，他们是生活在加州弗里蒙特的台湾裔美国人。影片通过翻盖手机、即时通讯和 MySpace 等元素，迅速带观众回到2008年。影片中，克里斯努力适应环境，经历初恋和友谊的起伏。他的母亲是唯一真正了解他的人。影片节奏紧凑，克里斯在推开亲人和渴望他们的认可之间挣扎，最终通过母亲的独白明白了自己是他的梦想。影片在圣丹斯电影节首映，赢得了观众奖和特别评审团奖。影片通过真实的表演和怀旧元素，成功地在轻松与沉重之间取得了平衡。澳大利亚广播公司在周二 RSPCA 宣布，需要帮助重新安置约250只狗和小狗。这些狗和小狗是从一个被关闭的繁殖场中救出的。RSPCA 在全国范围内参与关闭不道德的繁殖场和狗场，呼吁公众帮助收养或寄养这些被交出的拉布拉多犬。专家表示，在决定收养新家庭成员之前，有几个警示信号和考虑事项。首先， RSPCA 的首席科学官 Susie Fowler 博士建议，您应该先与当地兽医讨论您的需求和适合的狗种。他强调，许多友善的狗在澳大利亚的收容所中等待合适的家庭，建议先去那里看看。如果决定从繁殖者那里购买小狗，首先要确认他们在您的州或领地是否有执照，并遵守当地法律。Deborah Tranter， 狗福利倡导组织 Oscars Law 的创始人指出，狗场通常有明显的红旗警示，例如在加油站或麦当劳停车场与您见面交易。道德繁殖者希望确保小狗能去一个好家庭，并且会提供持续的支持和保证。多伦多星报电影《死侍与金刚狼》再次展示了超级英雄电影的自我认知。自从死侍系列问世以来，这个不敬而粗俗的变种人一直以其自我意识和对漫画书、好莱坞以及其最大支持者联合编剧兼主演瑞安·雷诺兹的嘲讽而自豪。死侍与金刚狼更进一步拥抱了这种打破第四面墙的自我意识。
即使它看起来越来越像他所嘲笑的超级英雄电影蓝图。导演肖恩·利维在他的首部漫威电影中找到了一个甜蜜点，特别是有更大的预算、更高的期待，以及休·杰克曼饰演的金刚狼的加入。影片充分利用了漫威电影宇宙的庞大背景，尽管充满了对漫威的讽刺，但整体上还是一部有趣且制作精良的夏季电影。尽管情节有时显得无目标，但最终的战斗场景足以让观众重新振作起来，巩固了这部电影作为一部令人愉快的娱乐大片的身份。CNN 死侍与金刚狼像其前作一样大声粗俗，并且频繁打破第四面墙，充满了对超级英雄电影过去25年的甜蜜怀旧之情，同时展示了漫威影业自嘲的能力。漫威对死侍的管理来自于曾经的20世纪福克斯，该公司在被迪士尼收购之前控制着 X 战警和神奇四侠系列。第3部电影不仅重温了瑞安·雷诺兹和休·杰亚克曼的荧幕搭档关系，还作为对福克斯制作的电影的情书。影片通过多元宇宙复活了金刚狼。这种多元宇宙的使用虽然有时显得复杂，但在死侍与金刚狼中被不断嘲笑，产生了许多搞笑的视觉笑话和客串。尽管情节和动作场面有时显得次要，但影片的喜剧元素和不拘一格的幽默使其成为一部纯粹的娱乐大片。最终，这部电影凭借其纯粹的乐趣和演员们在拍摄过程中显然享受到的快乐，成功赢得了观众的喜爱。谢谢您的收看。上面播报的内容是6度团队推荐的全球专业媒体、智库、政府机构和行业专家的最新报道、分析简报。更详细的内容，请大家去这些媒体智库的网站阅读。这些内容并不一定反映6度简报的立场，亦不能作为任何决策的建议。6度团队由专业媒体人、学者、科学家组成的独立新型媒体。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专业要求订阅各种简报，网址是6dobrief.com。您在世界任何地方都可以通过电邮收到6度简报。Got a book so big and bright, open it and take a flight, learn about the stars and see, everything is here for me. Flip the pages one by one, knowledge under the sun, from dinosaurs to galaxies, a world of endless mysteries. Encyclopedia, yay, facts and fun all day, from A to Z, let's see, curious minds run free. Jump into the pages deep, secrets that you want to keep. Time will fly and you will find magic lies in every line. Animals and history, science full of mystery. Gotta read and gotta know, watch our minds all start to grow. Encyclopedia, yay, facts and fun all day, from A to Z, let's see, curious minds run free, yeah. Jump into the pages deep, secrets that you want to keep. Time will fly and you will find magic lies in every line. To run free line, every line's run free.
Science full of mystery.